嘆息，國家土木合中興，嘆息唔令續紛爭，賣劍賣牛雖可笑，懷上懷父啲老又能，曉過石浦雲蒼裏，夜讀兵書如沙燈，安得龍回百千騎，要令窮路為飛騰。枕上三更雨，天涯萬里遊，重醒真好夢，燈影伴孤舟，報國計安出滅胡心未有，明年起飛將，更是北平秋。次運歸場見事，倚遍南樓12欄，長歌相續如悲歡，胸懷鐵馬還歌意，未是冰河多自寒，成敗極之無定勢，是非遠自要隨觀，中原阻絕往事路，羅錦山林一浸安，南定樓遇急雨，行遍涼州到益州，今年又作道路遊，江山重複爭公顏，風雨縱橫亂入流，人與朱籬逢動了，奏歌傲愛行走，天涯諸雲歸心冷，燈覽黃煙卻欲瘦。龍興寺吊少陵先生寓居，中原草草失成平，暑火胡塵到兩京，互不老身身萬里，天寒來此聽江聲。楚城
江上方成原了悲，隔江便是屈原詞。1100年間事，只有嘆聲似舊時。將至金陵，先寄欠劉留守。兩翼既有到左窗，見公便覺意似強。別島黃氣半空枝，大象牙旗三丈黃。江面水軍飛海骨，帳前御戰石天狼。歸來要了吳溪眾，莫笑狂生老更狂。南劉10年不把武昌走，此日難辨感慨深。舟楫紛紛南復北，山川茫茫古猶今。登臨壯士興懷地，忠義孤身許國心。倚杖黯然且照晚，秦萬里入長陰。舟過小姑有感，小姑山畔悄繁風。又見煙還縹緲中，萬里客境三峽路。千篇詩揮10年功，眉上滿珠鋪瓦白。先看對盤繪柳紅，商略人生為何事？一蓑從此入鴻蒙。